众所周知，如果一次性融合25个奥特曼，欧布圆环会因为承受不住力量直接炸裂，导致宇宙爆炸坍缩。那如果换成黑暗圆环，想让它爆炸的话，需要几只怪兽呢？废话不多说，我们今天就来一起试试。凑齐卡牌速度太慢了，我直接发动替身能力，让时间加速吧。现在是24张，我们再加1张。哟，看样子要顶不住了。看来黑暗圆环极限也是25张牌，这次受伤的换成了加古拉。